Hello， 欢迎收看《Go Go 共学吧》，我是敏华。大家喜欢空天样看电影吗？电影里头其实有很多的音效要特别制作哦。今天 GoGo 直击就带大家直击音效师这个行业，跟着我们一起去找音效大师喽，走！用3做出武打给嗓音，几个动作就能让武打场面变得很逼真。他是音效师胡定一，做音效做了40年，什么稀奇古怪的嗓都难不倒他。老师，那你们遇过什么真的让你觉得说哇大挑战？就像现在还有一部片子，它里面就是挖眼珠子这种东西，就是人家是不会教你的，你要边看边学，然后自己去找东西来实验，去模拟去揣摩它。一般民众在空天样的时候，音效其实就是靠这些道具制作出来的，亲眼所见才会知道原来那么神奇。胡定一说，音效很重要，它可以让天样变得某空庸。老师他的功力让整个电影变得不同，而我们说到不同，在客家话就是某空庸。今天也特别请到老师跟我们一起学这个客家单字某空庸。某空庸，某空庸，某空庸，讲得很好哦，多练习咯。用某空庸嘅嘎拉佛编出各种嗓音，这真的是某简单。民众看天样很容易被特效吸引，但其实天样的音效更是天样的灵魂。而胡定一就好像台湾电影声音的魔法师。这些电影音效师真的非常的厉害耶！生活中你可以想得到各种声音啊，他把它记起来之外，而且呢还要制造模拟出各式各样的声音，太厉害了！敏华今天也很酷哎，跟着一起来体验。重点是我们也学到了新的词，一起来复习一遍吧。来看到第一个词就是看电影，坤天样，坤天样。第二个呢就是不同，某空庸，某空庸。第三个，来学到一整句话哦。来看这句话就是用不同道具变出各种声音，用某空庸嘅嘎拉佛编出各种声音，用某空庸嘅嘎拉佛编出各种声音。真的行行都各自有专精，像这个行业我十分佩服。好喽，重点是多多练习客家话，我们明天见，拜拜。